这是海洋之声广播电台1506.25千赫。听众朋友，恁即马所收听的是真无聊时间，我是田豆酥。今仔日要绍介牛犁瓜。牛犁瓜又搁叫做西犁瓜。伫早前农业社会还未激起化的时阵呢，做田人用牵牛犁田的景致。后来有人甲变做若唱歌若跳舞的曲调，就号做西犁歌舞。西犁歌舞所唱的曲就是牛犁歌。西犁歌舞上起初是要加添做田人因种植工过后的生活娱乐，后来人则甲规个歌舞戏剧化。这伫台湾民间游艺阵头内底呢，就号做文镇的歌舞小戏。表演的时，有一个跳仔扮演做田人，小段呢，小段就来演田庄查某人。另外，搁一个戴着牛头的头壳，扮做犁田的牛。由因三个角色扮演出田庄犁田的情形。唱词的内容是用趣味性的男女情歌对话方式来表现，也参有教育的功能哦。伫1960年，由苦饼顶天词改写做牛犁歌。听众朋友，即马咱就来分享由新北市英歌林聪明先生伊自弹自唱的牛犁歌。
完这首雾里歌了后，咱会当体会到早前合力打拼做田的男女，因毋茫有好修行的迄种毋惊艰苦、灵魂打拼的情景。下暗节目要结束进前，来互听众朋友约一个买菜哦。买题是阿兄无头路，咱来约北部地号名，请听众朋友来咱的海洋之声人民册顶悬取赞甲回答哦。下暗的节目就进行到这，晚安，我亲爱听众朋友，祝你有一个水水的大美梦哦。